恐怖，里面物资齐全却空无一人，让人感到脊背发凉。一转头，自己的小船竟然凭空消失了。随后天气刹那间烟消雾散，突然就变得明朗起来。游艇在无人操控的情况下开始自动加速行驶。男人打鱼500年，从来没遇到这么诡异的情况，他快被吓尿了。紧接着就发生了厕所事件。这时船里突然响起了碰撞预警，男人透过窗户往外看，一艘巨型游轮正朝他驶来。他拿起破抹布，透过仅有的一小块窗户，使劲向游轮挥手，可是对方完全没有察觉。男人拼命把脸往巴掌大的小窗户里塞，想把头探出去向驶来的游轮求救，结果差点给自己做了个消骨手术。为了将游艇逼停，他找来一根麻绳，底端系成疙瘩，从窗户抛了出去。绳子顺着水流飘向了螺旋桨，经过一圈一圈的缠绕，终于减缓了行驶速度。然而就在这时，男人被勒得脑袋肿胀，无法呼吸。他把手伸向窗外，够到一个杆子，这才慢慢将绳子撑开。他的脖子已经勒出了一道深深的